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川。今天说一说电动车刹车异响、刹车不够灵敏的问题。电动车使用频率最高的一个易损件之一，正是因为随时都可能是要使用刹车，因此刹车对于行车安全来说是至关重要的。这关系到安全问题，接下来就说说它们的问题关键。现在你们看到的这款刹车皮就是电动车后刹车用的大鼓刹。它用的刹车皮，接着我们要解决刹车异响、刹车效果不好、不理想的问题，要怎么解决呢？现在就为大家讲解一下。那么我们要怎么处理呢？我们首先需要把这个刹车皮这个表层进行打磨，打磨过后，接着用这个钢锯或者是切割机把这个刹车片表层切斜口，也就切成这样的斜口，切2道或者3道都可以，就这样切，把它切这个斜口出来，切成这样的斜口。今天我就不用切了，主要是给大家讲解一下，因为刹车皮潮湿、灰尘多还有脏的东西就会从这里排出，尖掉的主要原因也就是因为刹车骨之间潮湿还有太脏造成的。还有这边你看，这边也是切3个缝或者2个缝，把它切开这个位置。那么大家需要注意的是，并不是所有的刹车皮把这个缝口切了之后就效果很好就可以用的，因为刹车皮也要看你磨到什么程度，有些刹车皮它磨得很薄，接近这个泥板这里，那就已经没用了，已经报废了。因为刹车皮主要就是表层这一块，表层这里给你磨损了1/3左右，那么刹车皮它已经就是算是用完了。所以有些刹车皮你刚换了之后用没几个月，它就刹不住或者响，你就可以用我这个方法给你解决。那么针对这个问题，我的建议就是，如果声音不难听可以接受的话，完全可以不去理会它，主要是行驶不影响的情况下。还有一点需要提醒大家的是，刹车片禁止打油注油，由于打油注油会对刹车片造成刹车失效，导致刹车片报废。好了，关于刹车片讲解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作品，请记得关注点赞。我是阿川，拜拜。